让我们一同翻到腓立比书第三章。Philippians chapter 3，第三章的第八节跟第九节，让我们来思想奥古斯丁他在灵性方面属灵的教导。腓立比书第三章第八、第九节，找到我们一同来读。不但如此，我也将万事当作有损的，因我已认识我主耶稣基督为至宝。我为他已经丢弃万事，看作粪土，为要得着基督，并且得以在他里面，不是由律法而得的义，乃是有信基督的义，就是因信神而来的义。奥古斯丁提到一个问题，究竟什么是我们基督徒最高的好处，也可以说什么是我们生命中的最宝贵、最宝贵的至宝。可能很多人他们生命中的至宝，他们最高的好处是什么？特别不信主的人，他们的价值观完全不一样，一定就是什么啊，金钱、财富、物质啊，地上的名利、权势，世上的快乐。但是奥古斯丁说，究竟对我们基督徒来说，什么是我们生命中的至高的好处，生命中的至宝？所以很明显，这个答案是什么？你觉得你在属灵的追求当中，什么是你生命的至宝？可能很多基督徒他们信的主，他们所追求的看为重要的，或许是神的恩典、神的祝福、神的同在、神的帮助，或许更属灵的是神的恩赐啊，神的能力。但是对奥古斯丁来说，他提到这个 supreme good， 什么是我们救的 supreme good？ 他说，不是神的 goodness， 不是神的祝福，神给我们的好处。他提醒基督徒说，真正的 supreme good， 那个至宝乃是神自己。神不单是万福的源头，神本身就是什么？万福的本身。所以得着神才是那个最高的 supreme good。 所以他把这个的 focus， 我们的目标，从神的祝福，从神的恩赐，神要给我们的好处，这种物质的东西完全转向神本身。真的能够进入罗马书第五章十一节所说的什么？第五章十一节什么？以神为乐，这是今天很少基督徒能够做到的。我们今天以什么为乐啊？还是以外面的东西为乐？神的祝福啊，神的恩赐能力啊等等。但是最宝贵的，就好像保罗在这里所说的，以认识我主基督耶稣为至宝。那么这个认识，我们从希腊文的解经知道，这个认识不是指到什么头脑上的认知，知道耶稣，这个认识是 ginokomai， 来自指到一种很亲密的经验的认识，以经历耶稣基督同在的丰富为至宝。也就是奥古斯丁啊所特别强调的那个真正至高的好处跟至宝是神自己。所以我们也从奥古斯丁一生的侍奉跟追求，他常常所羡慕的就是爱神、享受神 ，love God。所以他可以说是一个爱的教父。当然，其他的教父也爱神，
但是你从奥古斯丁的属灵的追求跟他的见证，你发现他生命中一个最大的特点就是完全的爱神 Love God himself。 那同样的，他提到第二个问题，究竟什么是我们基督徒灵命的丰富？我们说，哇，这个人灵性很好，灵性很高超，很属灵。那么究竟什么叫属灵 spiritual， 或者灵性的丰富，从什么角度去定义或者去看？你觉得呢？怎么才算是一个灵性丰富的人？你发现今天一般的 criteria， 一般的角度跟看法，怎么算一个人灵性丰富？很可能一般人会怎么看？服侍祷告啊，服侍很多，祷告很多啊，进食很多啊，还有呢，道教会很多，恩赐很大，嗯，很会带查经，很会带查经，很有爱心啊，嗯。那这些都是好的，都是对的，但是奥古斯丁把那个最主要的重点，他提到，他说究竟什么是基督灵命的丰富，来完全在于他跟神的联合有多少，他能够拥有跟享受神有多少。Uniting ourselves to God in the possession of Him. 让我们一同翻到哥林多前书第六章十七节啊，保罗也特别提到这件事情。哥林多前书第六章十七节，但与神联合的，便是与主成为一灵。与主成为一灵，今天你的灵命有多少丰富，来在乎你跟神有多少的 union， 多少的联合，你有多少时间真的是完全活在他的面前，住在他的里面，好像枝子不间断的住在葡萄树里面，让主耶稣基督真的成为你一个住的居所，神成为我们的居所，我们不断的住在他的里面，行走在他里面，与他共话，来享受他，如同享受一个荣耀的永宰。Union with Christ depends on how much you are united with God and in possession of Him。这里发现。他的角度不是从一些外面的表现追求啊，他来是以神本身，你跟他的团契跟联合跟亲密有多少。那这是第二方面，他提到这个灵命的丰富的一个的内容，能够与主成为一灵，跟主的关系毫无的间断，能够真的好像保罗所说的，活着就是基督。要第三，他就提到这个爱的美德 the virtue。或者说提到这个 the crown of virtues， 一切属灵美德的之冠，那个最荣耀最高的，他就提到就是最大的就是爱神。我们一同翻到哥林多前书第八章第三节，林前第八章第三节，好，我们一同来读。
又有人爱神，这人乃是神所知道的。神不是单单只知道你的工作、你的劳苦、你的摆上，神特别看重的你是否是爱神。在这里一个很确定神的一个应许，若有人爱神，这人乃是神所知道的。当我们爱神，神是知道的，神是会看重我们对他的爱。所以在马可福音十二章，我们都知道这个最大的诫命就是什么？尽心、尽性、尽意、尽力的爱神。用我们整个的生命、我们的思想、我们的全人来爱神。所以神的仆人穆迪先生，他是长得蛮胖的一个胖子，所以有一次呢，有一个人就很不客气，好像在笑他说，哇，穆迪先生，你为什么会好像长得那么胖啊？但是穆迪先生也很幽默很可爱，对，我长得很胖， but every pound is for Jesus， 每一磅的肉都是为耶稣的啊，他就是全人的整个身体整个生命啊，都是为耶稣的，都是爱神的啊。所以尽心尽意尽力的爱神啊，不管你在什么的情况啊，只要你的所有啊，你都是用来爱神啊，是神所知道的，是神所肯定的，是神所称赞的。那么奥古斯丁提到一个爱神的一个重点，一个原则，他就是讲到说，对，很多人他们爱神，但是很多人爱神的动机跟目的，你发现很多人爱神的动机跟目的是什么？为了自己，为了得好处，为了得神的祝福，为了得神的帮助，为了不要受到神的这种好像甚至好像惩罚好像被逼的要爱神，或者为了某些的好处来爱神。但是奥古斯丁特别就强调， To love him as we ought is to love him for himself， 单单的为了神自己来爱神，这个真的很难做到。不是为了任何神以外的好处跟祝福，单单只是为了他本身来爱神。就好像一个女孩子啊，假如一个男生向她求婚，这个女孩说，你为什么爱我？哇，那要很小心了，这个男生要怎么回答？这个是很难回答的。以前师父也常常问我，你为什么爱我？我都好小心的回答这个问题，回答一错了，那个时候很麻烦。我就要傻傻的说，就是因为爱你而爱你。No reason, I just love you because I love you. That is the safest answer. 假如你说，哦，因为你长得很美，或者因为你很有恩赐，那么就惨了。那万一他不美了，长老了怎么办？你就不爱他了吗？所以呢，奥古斯丁就提出这样一个的我们爱神的动机，不是为了神以外任何的原因，乃是单单的 to love God for himself， 或者 for God's sake， 为了神本身的原因。那这个很抽象，但是你发现神在旧约借着一卷书来说明我们基督徒跟神那个 genuine relation， 所谓那个真实的关系，是跟神的关系是完全超越一切的物质祝福跟好处。当神把这一切的祝福好处拿走之后，我们仍然会怎么爱神？那这个就是 genuine love， genuine relationship。 所以旧约哪卷书讲到这件事情？约伯记，就是借着约伯记。说为什么神要准许约伯受苦，受撒旦的攻击，夺去他的一切，他的财富，他的儿女，他的健康？因为撒旦怎么挑战神啊？
假如你驳去他一切，他就会弃绝你。但是证明约伯跟神的关系是真实的，不是建立在物质的基础上。当约伯失去了一切，他还见证说，赐予的是耶和华，收取的也是耶和华，耶和华的名是应当称颂的。所以约伯他的软弱不是因为物质没有了，他后来的软弱是因为他的朋友对他的攻击误会，他软弱了，他要去证明自己，不是因为他犯罪，他受到神的惩罚。然后在这样的一个的误会被攻击的过程当中，他软弱了，但是从开始他真的能够站出来说，耶和华的名是应当称颂的，虽然我现在一无所有，能够见证他跟神的关系是一个完全超越物质，超越任何东西的一个关系。他真的什么都没有，健康也没有，儿女也没有，财富也没有。假如今天你在约伯这种光景，你的反应是什么？这个真的是一个爱的考验，不容易。可能真的很多人就气绝神了，信神来干什么？有什么用？真的很多人常常觉得信耶稣有什么用？我还记得我刚刚信耶稣的时候，在香港，我母亲就常常跟我挑战：你信得那么迷，信耶稣有什么用？神会给你吃饭吗？去教堂吃饭好了，有什么用？好像什么都没得到，连身体健康也没有了，你还爱不爱神？这是很不容易的一个考验。但是神就透过约伯来证明一件事情，在人间的确有些圣徒，他们完全超越物质一切，单单的爱神，单单的为了神本身而爱他，敬畏他。所以奥古斯丁就提到 To love God for his sake, not for our own, not for our own, 完全不是为了个人的需要来爱神。但是他也同时提到，假如我们真的是全然的这样单纯的为爱而爱来爱神，他说是最好的方法保护我们自己，或者说 is to love ourselves in the best possible way，在你不知不觉因着你这样传染的爱神，其实也是最好的方法，正在爱自己，保护自己。所以的确当我们爱神的时候，你会有什么反应？你会讨主的喜悦，对不对？你真的爱一个人，你会讨对方的喜悦。所以同样，你真的爱神的话，你会讨主的喜悦，会过讨主喜悦的生活。这样你个人会得到什么帮助？反而你的身体灵魂被保守，被神祝福。因着你爱神，这是最好爱自己的一个方法。但是重点不是先为了爱自己去爱神，而是放下自己先去爱神。当你爱神呢，你真的一样好处都不缺。所以同样他提到，当你爱神的时候，你就会爱圣洁。我们翻了希伯来书第十二章十四节，希伯来书十二章十四节，你们要追求与众人和睦，并要追求圣洁，非圣洁没有人能见主。你真的是爱主吗？你真的爱主愿意看见他吗？假如你真的爱他，你一定会追求什么？圣洁。所以假如一个人他不追求圣洁，反而常常的犯罪跌倒，他爱神吗？他是爱自己。
爱世界，爱肉体的情欲。所以假如一个人爱神，他一定会爱圣洁，不会被罪污来污染来伤害。这是爱自己的 the best possible way。 同样当一个人爱神，就按照雅各书第四章第八节，他一定会什么？他会亲近神，说爱亲近神，神也亲近他，他就得到喜乐平安丰盛的生命。所以他强调重点是爱神。当你能够真正的爱神呢，你一定会经历到这是对自己最好的一个爱护的方法，是 the best possible way to love yourself。 但是那个次序不是先爱自己，不是先爱自己，乃是先爱神。真的按照马太福音第六章所说的，先求神的果跟神的义，你所需要的神会加给你。所以这也是爱自己爱家庭的一个最好的方法，就是先爱神。所以最近我也常常用这样的祷告来勉励自己，哎呀，去年开始办这个教会，但神就一直感动啊，很多的印证，真的要能够进入工厂啊，有机会去传福音。其实我是很喜欢传福音的，我现在真的很感谢神，每一个主日都有机会跟一个牧道友带领他做决志祷告啊。有些弟兄姊妹去这个丰收教会就知道。所以去年开始办这个教会，神就一直给我一个感动，说虽然好像家里有那么大的一些的难处或者重担，神学也是很多的需要，但神一直给我一句话，你做神的工，神就会做你的工，神就会负责你的一切啊。所以感谢神，现在一年多过去，真的看到神的恩典够用。我们先爱神，其实这是最好爱自己爱家庭的一个方法，就是爱神。所以能够这样的爱神，我觉得真的是一个神很特别的恩典。有时候这个恩典我觉得也需要我们，我觉得好像需要比较有点洒尽。我觉得假如你计算得很清楚呢，你很难完全摆上去爱神啊。我还记得我在台湾读大学的时候，有一次我们教会就因为这个政府要补这个地税，因为做马路啊，结果呢教会就缺了好像好几千块。那时候我是侨生去台湾读书，那个经费也是很紧张，但是那时候就不晓得somehow，就是只想到哎教会有需要啊，然后就把自己的几千块，那时候差不多二十几年前啊，就差不多好像3000块还是4000块，就完全就丢在教会的 mailbox。 那教会传道收了这笔钱，他们不晓得somehow就觉得是我奉献的，所以就说哎呀你还是留着自己去生活。但是我就很坚持说是神给我的感动，我说教会一定要收下来啊。那时候我真的觉得好奇怪，就是不会考虑到那么多啊，有没有钱吃饭好像也不去管了，就反正就是为神的殿大发热心，看到哇、哦、真的教会有这个需要，到最后第二天就要付这个钱了，教会好像还没有这个钱，就把这个钱放上去。其实我在台大的时候，我曾经有差不多半年了，我每天的饮食很简单，就是早上一个馒头，中午吃一个白面，半年的时间，因为没钱了。但是感谢神，神也带领啊，就是过这种很苦修的生活啊，在预备我的心智啊。
啊，后来也经历很多的神迹奇事，神就感动那个家庭呢，开放那个家庭，就接待我到他的家去，照顾我，给我吃啊，跟他们全家一起吃饭。哦，所以我说哦，很感谢神，先求神的国跟神的义，所需要的神真的是会加给，啊，所以的确，奥古斯丁提出这一点，爱神在先。那我自己的体会，有时候真的是一个很特别的恩典，好像你就是不会计算，啊，假如你计算，一定不敢做，啊，很多的事情啊，从我生命当中对神的一些经历跟侍奉，发现真的是。我觉得神给我一个恩典，就是很有傻劲，傻傻的，就是不会想得很低调、很清楚，反正就是有这个感动就投进去做了啊。甚至连办神学院啊，当初林院长也跟我提了，他说：“哎，办神学院不是好玩的哦，啊，你的校舍在哪里？老师在哪里？啊，经费在哪里？学生在哪里？”连续问我几个哪里，办神学院不是好玩的。甚至有人说，我后来就知道，你要去害一个人呢，害一个牧师，你叫他去办神学院，你会害惨他，真的是不容易啊。但是好像就是领受天上来的意象，就好像不会计算了，傻傻的就去 go ahead 了啊啊，就平心心去宣布了，就去做了。哎，感谢神啊！过去这九年，哇，我一回想这九年，真的是神的恩典，神的作为。我都不知道怎么会经过九年那么长的时间哦，到明年我们是十周年院庆啊，所以我们上礼拜也跟吴牧师、梁牧师我们在交通，啊，面对这样十年一个恩典的数算，我们希望能够有个很好的特会啊来 celebrate 啊，真的是按人来计算根本是不可能，啊，怎么样开始，怎么样 persevere 能够挨过了九年，而且丰丰富富。然后我们神学院搬家，每两年、三年就搬一次家，越搬就越大，越搬就越大啊！别的神学院都是很比较艰难的哈，但是神真的很恩待我们啊。所以我想，这是个很重要的原则啊，先求神的果跟神的义。当我们爱神，神也爱我们啊，知道我们的需要。那么，奥古斯丁对爱神的一个最高的表现，他怎么样定义呢？他的定义很特别，啊，可能对俄立根来说，爱神的一个最高表现是什么？寻道啊，寻道。但是对奥古斯丁呢，他认为爱神的最高表现呢是守童身 （virginity）。所以当中，我们假如啊是。单身的你要感谢神了，这是你爱神的一个最好的机会和最高的表现啊，能够把你整个的身体、灵魂、感情完全的献给主。所以他说 Virginity is of inestimable value because of the love with which the virgin is consecrated to God for life without end。 所以把他整个的生命整个的爱情感情完全投身在主耶稣的身上。所以我在香港读中学的时候是读一个天主教的中学啊 ,St. Francis Xavier School。哇，我在这个天主教的中学读了七年，然后接触这些 brother, 这些修士，很多是从欧洲来的，德国来的，意大利来的啊，哇，他们真的是爱主，他们一生就是不结婚，要把他们的生命献给主，献身给 education 教育，透过教育来传教。然后他们真的是爱我们，爱学生，所以我们跟这些修士 brother 真的是很好朋友，跟他们打球啊，打羽毛球啊，找他们聊天啊，因为他独生嘛，然后就也住在学校，所以你就可以随时可以找到他们啊，就跟他们做朋友。他们真的是爱主，爱这些学生，啊，所以我很感谢神，让我有七年在这个中学里面就是成长，也看到这些圣徒啊，他们真的是爱主，啊，把自己献给神。那其中也有一两位，中国的brother 后来就去的台湾辅仁大学，在读神学系，后来就成了这个神父。所以当我读台大的时候，我还跑到辅仁大学去看其中一个 brother Anthony。啊，后来他读完神学之后就被派到
新店附近呢负责管理一个的一个护理学校这样的啊，天主教办的啊，我也忘了啊，也，所以的确啊，天主教也有这样一个很好的传统啊，就是这些的clergy 这些神级的人员啊，神父也好，修女也好，他们真的把他们所有的爱啊，完全的献给主，所以他认为守童身是地上一切的荣耀当中最高的荣誉啊。当然在他那个时代，因着这个政教合一啊，没有寻到这种的表达的方式啊，就借着守童身啊，也可以说是一种白色的寻道。还记得上礼拜提到这个白色的寻道吗？啊，不是流血红色的寻道啊，乃是真的过圣洁的生活啊，能够完全的拒绝肉体，拒绝世界啊啊，成为这个生命的活祭来献给主啊，单单的爱主。所以他说 ，Virginity is a privilege for higher than any world honor。能够进入守童身这样的恩典，是一个非常高的一个荣誉。所以不是像今天在教会里面觉得哇，有些独身的姐妹都嫁不出去的，或者单身的弟兄没有找到姐妹的，就觉得哎呀，他们好像就是 second class。No， 在他们那个时代，哇，独身能够单单的侍奉神，这个很荣誉的。特别你看到在近代到中国宣教的这些Mission Force 宣教的力量，其实大部分都是独身的这些姐妹宣教士啊，无论在台湾，在早期中国大陆啊，我很感谢神，我在台湾七年的时间，在那个师大对面丽水街的一个小小的锡安堂，跟荣教士的锡安堂是不同的系统，但他们也是 Pentecostal， 是瑞典的 Pentecostal Church。 他18岁就被神感动去到上海传福音啊，这个代教士长得高高的，2年前被主接去，那么后来就去到香港建立的锡安堂，在吊颈岭，然后神又感动他从香港的去到台湾建立教会，哇，一生爱主，就是单单的就是侍奉神，一生就是独身，啊，所以我们在台湾的确可以啊看到很多的姐妹。啊，独身的宣教士，他们一生的爱神，那个空中英语那个什么教师啊，也是啊，对对，啊彭啊彭教师也是，好多这些见证，带出好多的果子啊，当然包括这个沟子口的西安堂荣教士啊，也是一生就是独身的就爱神啊，这的确是个很宝贵的一个恩赐跟恩典啊。那么奥古斯丁就问到，我们如何实际去操练爱神 ？How to exercise to love God？ 怎么实际的操练？那他就提出一个观念，attachment and detachment。他说我们需要不断的跟世界越来越分开 detach， the more you detach from the world， 你就 more attached to God， 要当你越 more attached to God， 你就更能够真的看万事而粪土，更能够放下这个世界，更不会单单追求世界的这些物质跟世界而来的喜乐。然后他认为这是一个不断追求的 cycle， The more detached from the world, the more attached to God。 我们不断的啊，在这样一个 detachment 跟 attachment 的 cycle，啊，你就越来越能够与神联合，越来越亲近神，越来越能够以神为乐，越来越能够经历到在他的面前有满足的喜乐，
你就越能够更多的放下这个世界，能够像保罗所说，看万事而如同粪土。但这个不是一天就会做到的，是要不断的啊，一步一步啊 ，the more detachment and the more attachment， 这样的一个 cycle。那这个 cycle 其实也有点像这个，我们提到这个加尔文，在他的基督教教义啊提到 ，the more you know God， the more you know yourself。The more you know yourself, the more you know God. 还记得我提到这个 knowing cycle， 这个是对神、对自己。因为你越来越认识自己的软弱、自己的败坏，真的好像认识自己是葡萄树的枝子那么的软弱。离了主什么都不能做，当你越来越认识自己，你就会越来越认识神的恩典、神的丰富、神的能力。而当你越认识神，你就越会看到自己一无所有，就越来越谦卑。那你越谦卑，你就越认识神。那这是加尔文所提出的 knowing cycle。 但是奥古斯丁是提到这个Attachment and detachment 的 cycle， 那另外奥古斯丁提到一个很重要的观念，就是恩典的观念 Grace。他提醒基督徒说，一切属灵的追求，一切的长进，都是要靠神的恩典、神的帮助，不是单单只是你个人的意志、个人的努力、个人的方法。其实在整个的追求的过程，你所以能够成长，一切都需要神的恩典，不但你的得救是神的恩典，不但是你得救的信心是神的恩典，你得救之后，你每一天走成圣的道路都是靠神的恩典。奥古斯丁整个的灵性的教导，整个的神学的教导，都是以神的恩典做中心，所以他也被称为这个 Theologian of Grace， 是个高举神恩典的一位神的仆人或者神学校。所以特别在他那个时代，他面对一个非常厉害的异端叫柏拉鸠，听说这个人吗？柏拉鸠，他曾经花了20年来对抗这个异端柏拉鸠。Pelagius， 他是从英国苏格兰去到罗马的一个的僧侣，一个 monk。 那柏拉鸠在当时最大的问题跟错误是什么？柏拉鸠提出什么？在救恩这件事情，或他的人论是什么？他提出什么？我们历史神学有提过他，还记得吗？他最可怕的一个观点是什么？无原罪论。他认为人类没有所谓从亚当来的原罪，他认为亚当的堕落只是带来神的一个审判，一个 punishment， 但是 no pollution， only punishment but not pollution， 没有带来人类这个生命性情罪的污染。他认为没有所谓原罪，每个人都像当年的亚当一样，他有完全的道德意志、自由意志，可以来认识神，来就近神，能够效法神，听神的话。
所以他认为什么是救恩，其实救恩就是耶稣基督爱的榜样。人愿意接受神爱的感召，能够效法基督，你的美德、你的道德就成为你的一个的救赎跟救恩。没有所谓十字架替罪代死，因为人没有原罪，也可以靠着神的话达到没有本罪。你可以借着你的美德善行做一个很好的人而得救。哇，这样的一个教导，奥古斯丁提出非常强烈的对抗。奥古斯丁强调人的确有原罪，而且这个原罪让你完全失去行善或是爱神或是说去认识神的这种的自由意志。所以奥古斯丁说 You can do what you want but not what you ought， 你会有自由意志做你自己想做的事情，或者说你有自由意志去犯罪，但是你没有自由意志不去犯罪，也没有自由意志去做应该做的事情，应该去信神，应该去听从神，你没有真正的自由意志可以去做应做的事情。 You can do what you want but not what you ought。 所以我记得很多年前在香港，我看到一个香烟的广告，美国是没有香烟的广告现在啊。几年前在香港看那个香烟的广告，一个人抽烟，然后吹了一口气出来，然后就跟着一句话，想做就去做。哇Do what you want 啊，就去抽烟嘛啊，吸哇就去吸烟嘛，这样来鼓励人。后来基督教或者其他的宗教道德人士就觉得哇，这个广告不行啊，想做就去做，那这个真的是世界大乱了 啊， 你抽烟还是事小啊，但是你把这个原则推展到别的地方，想做就要去做，那就完蛋了啊，真的会乱。后来这个香烟广告都停掉了啊。的确在原罪的影响之下，人唯一的自由意志只能做他想做的，不能做他应该做的。所以奥古斯丁说，那么这样一个罪人，他如何会有自由意志，能够愿意就近神，能够认识神，能够接待神？因为在约翰福音第一章讲得很清楚，光照在黑暗里面，黑暗是什么？不会接受光的。那人为什么能够接待？他提到三个恩典的观念。他先提到第一个，就是神在人的里面会有一个 prevenient， 我看有没有 spelling 错， prevenient grace， 有个现在的恩典，或者叫做 operating grace。一个人所以能够信主，愿意接待耶稣，他说是神现在这个罪人的身上有个现在的恩典的工作，一个主动的在他里面 operating 的恩典，好让他的自由意志被引导被打开啊，让他能够很自由的很愿意的来接待耶稣，认识耶稣。所以这是神在基督身上第一个恩典 operating grace。 就好像约翰福音第六章所说的，若不是父吸引人，没有人能够来到耶稣的面前，若不是圣灵感动，没有人会口称耶稣基督为什么？为主的。所以需要圣灵现在人的里面播下那个重生生命的种子，他才能够看见神的果。
能够感受到这个耶稣基督的爱跟真实跟十字架。要跟着他提到第二个恩典，叫做 cooperating grace。 特别注意 cooperating 不单是有神的帮助，你自己也要参与在里面。因着圣灵的先在神恩，然后人就能够可以更有效的用他被光照的自由意志呢，来与神配合，能够心里相信，口里承认，能够接待主，能够参与在这样一个得救的过程里面。不单是参与在这个得救的过程里面，心里相信，口里承认，接待耶稣，啊，在他得救之后，整个成圣的过程呢，都需要这种 cooperating grace。一方面是圣灵帮助他，神帮助他，同时他自己要努力的追求，摆上，读经、祷告、侍奉、传福音，这个 cooperating。然后第三个恩典就是 persevering grace。你能够一生走在神的救恩的道路上，能够被神保守，需要神这种的保守的恩典 perseverance grace。也就是我们常常所提到的，说你得救了，你永远会被神保守，是神的儿女，啊。当然，这个一次得救，永远得救，这样的一个简单的话，常常产生很多的争论，啊。但是那个意义，就是因着神保守的恩典，你是神的儿女，你永远，神不会离弃你，神永远会保守你。所以对奥古斯丁来说呢，对我们得救，我们走成圣的道路是本于信而止于信，但是也从另外一个角度是本于恩而止于恩，一生都是靠恩典站立得住。奥古斯丁非常强调神的恩典，所以无论他的神学也好，他的灵修的教导也好，都是强调 grace。It's a spirituality of grace。 然后他就会问到，我们一个基督徒如何能够得着神的恩典呢？好，如何得着神的恩典？注意到看吧， cooperating， 所以需要我们个人的努力跟参与。这个努力的重点就是你的祷告，你要很努力的过你祷告的生活，要靠着祷告来支取神的恩典，要 cooperating，不是说哦，就是反正神啊，你就是全能的神，你就是掌主权的神，你就看着办吧，你就每天都好像无所事事也不行的，你要 cooperating， 接着祷告与神同工，支取神的恩典。那么怎么样才有真实而迫切的祷告呢？他说要从真实的谦卑产生。一个人能够很真实迫切的祷告，除非他真的有真实的谦卑。假如他没有一个真实的谦卑，他不会很真实很迫切的来祷告，来倚靠神。那么问题是什么是真实的谦卑？ What is humility？ 什么是真实的谦卑？我们中国的信徒常常都会很谦卑的，啊，牧者叫他帮忙什么圣工，哎呀我不行啊，我还是不能啊，啊，那是否这个叫做谦卑呢？什么叫真实的谦卑？谦卑的根源或是定义是什么？认识自己的软弱，认识自己的贫穷，认识自己的可怜，也就是
阿古斯丁在解释这个登山宝训第五章第三节讲到，我们中文圣经是翻着什么，虚心的人是有福了。这个虚心是 poor in spirit， 看到自己的灵里的贫穷，真的是非常的软弱，人心比万物都诡诈，坏到极处。真的像保罗认识到，虽然他信主了，他还会说立志行善由得我，行出来由不得我。今天我们一定要对自己的这个老我罪性的败坏有真实的认识，认识到耶稣所讲的比喻，在约翰福音十五章提到，其实我们只是什么，葡萄树的枝子，我们是葡萄树的枝子哦，不是那个松木的枝子哦，松木的枝子还蛮刚强的哦，葡萄树的枝子是怎么样，非常脆弱的，啊，轻轻一摘差不多断了。我们真的离了主什么都不能做，我们需要每一个时刻来依靠主，靠恩才能够站立得住。真的认识在我里面没有良善，一切都本于他，依靠他，也归于他。什么时候我们离开这个活水的泉源，离开了这个源头，你就怎么没有戏可以唱了，没有水了，就好像这个总开关，假如什么时候关掉，你这个水龙头就怎么就完蛋了，就没水了，挤不出水来了。我们需要每一时刻都真的是依靠连接在神这个活水的泉源里面，一切的美善都是从众光之父而来，都是从神而来。说奥古斯丁非常重视对谦卑的教导，然后他就讲到谦卑的相反是什么 ？What is the opposite of humility？ 就是什么？骄傲，人的骄傲。他说，骄傲其实是 the root of all sin。当然，保罗说贪财是万恶之根，奥古斯丁讲的更深入。他说，骄傲是万恶万罪之根 ，the root of all sin。因为怎么看出来？人类的堕落。我们注意看创世纪第三章第五节，我们的老祖先亚当夏娃是怎么堕落的，我们看第三章第五节，啊，我们一同来看第三章第五节。好，一同来读，因为神知道你们吃的日子眼睛就明亮了，你们便如神能知道善恶。哇，这个对夏娃来说实在太吸引了，你能够像神能够知道善恶，原文有制定善恶的意思，你就可以像神一样能够 self autonomy， 自己是自己的律，不需要服在神的律，你自己可以制定善恶，像神一样你能够可以定规一切如神。这个是什么？骄傲，没有守着自己的本位，没有看到自己是被造之物，要跳过那个 boundary， 要成为神一样，因着骄傲没有守着自己的本位，人类堕落了。那同样你发现在人类堕落之前，天使长的堕落你发现也是什么？同样的原因。我们翻到以赛亚书十四章，以赛亚书十四章 ，Chapter 14， 十四章十三节跟十四节。好，我们一同来读。你心里曾说：“我要升到天上，我要高举我的宝座，在神众心以上，我要坐在聚会的山上，在北方的极处，我要升到高云之上。”我要与至上者同等，连续几个我啊，me， 我要被高举六次，要我被高举，像神一样。所以
天使长啊堕落了，很多的解经家认为他就是那位管敬拜的天使，所以的确今天在教会里面很多的事工啊，特别是负责敬拜赞美的事工，我们要特别小心，因为敬拜事工你是站在人前啊，是带领弟兄姊妹好像来到神的面前来敬拜啊，所以这些 worship leader 要特别为他们带祷，就是要谦卑，否则的话真的是有一个很大的试探跟软弱啊，或许带领的人就会跟其他的 worship leader 会比较啊，谁带的好谁带的不好啊，所以这个是很大的一个要注意小心的地方啊，因为我们看到敬拜的天使长就是因着啊在敬拜这件事情，他看到神所受到的敬拜跟尊荣，他不小心也好像觉得自己也应该啊领受这样的一个敬拜跟尊荣。所以奥古斯丁看得很清楚，无论是天使堕落的原因，人类堕落的原因，就是因着骄傲。所以他就提到人类的回到神的面前，整个救恩的本质就是耶稣基督的谦卑， The true humility of Jesus Christ。所以耶稣基督道成肉身，从神道成人，成肉身，整个的过程，整个 incarnation 道成肉身的意义，就是表明耶稣基督的虚己跟谦卑。所以我们一同翻到腓立比书第二章，第二章第六节，好，我们一同来读。他本有神的形象，不以自己与神同等为强夺的，反倒虚己，取了奴仆的形象，成为人的样式，既有人的样子，就自己卑微，存心顺服，以至于死，且死在十字架上。他的降生是一个降卑，是一个谦卑，他的死更是什么？一个的谦卑，自己卑微，存心顺服，以至于死，且死在十字架上。看到耶稣基督降卑谦卑而生，看到耶稣基督谦卑而死，耶稣基督整个的一生从开始到末了就是谦卑，就是 humility。 所以他写信给一个信徒叫 Dioscorus，跟他讲到基督徒灵命成长的道路跟重点，他就说到 Dioscorus， It is to him that I would have you submit yourself in all reverence， 你要完全的敬畏基督，顺服他。Nor would I have you follow any other way to the truth than that which he chose，不选择跟随别的道路，唯选择耶稣基督所选择的道路。他 He who is as God saw the freeness of our own going， 能够效法我们的主。他虽然神啊，却看到我们的软弱。This way is first of all humility， 第一就是要完全的谦卑，第二是什么？也是完全的谦卑。 Secondly it is humility， and thirdly 第三还是谦卑， it is humility。 And as often as you asked me I would give you the same answer， 无论你怎么样来再问我，我还是给你同样的答案，就是谦卑。This is not because there are no other commandments， 不是因为没有别的命令， but unless humility persists，
accomplish and follows， 除非以谦卑为首，以谦卑来伴随你，以谦卑来跟随 all your good action， 伴随你其他的美德。Unless we have it steadily before our eyes, cling to it and rule ourselves by it, pride will snatch everything from your grasp. Even in the very moment when we are rejoicing in some good deed. 假如没有谦卑的话，你一切的成就、追求、得着会因着你的骄傲而什么？一夜之间会失去。你一切在神面前所追求的、所摆上的、所努力的，需要用谦卑来什么持守。一点的骄傲会让你一切所得着的、所追求的而失去，会因着骄傲而完全的失去而堕落。好，我们就休息几分钟啊，讲到这个谦卑跟虚己。这个真实祷告的基础是什么？看到了没有？